我站，我已经上高速公路，我站凭什么？我要看你宣战，我站了。你敢啊！我就他妈出去揍你！好，刚倩倩啊，降龙十八掌，高雄发大财！来，有一百块！来，换佛朝！班长，班长，你要把招式念完啊！高铁爱班长，宝宝爱班长。你还敢不敢？不敢了，不敢了！为什么买那么多烟？不是我买的，那个烟不是我买的啊！你韩粉哦？我不是韩粉啊！你为什么光着脚丫？要光着脚丫在树上唱歌发大财。其实上次跟馆长打完之后，我更珍惜我自己生命。我在鬼门关前走一遭啊，现在我开车经过林口加油道，不敢下去，有点隐隐作痛。重成本，你看拍这种废片重成本，为了那三秒的画面买了三台宾士啦，直接900万给他花下去啦，爽啦。